这现在逼着我们只能选2条路：一，现在跟他投降；二，破产前向他投降。你要降吗？这样吧，人头朝上，你去找货源，我去说服客商，让我们延迟交货；人头朝下，我去找货源，你去说服客商。开吧。因为时局发生了变化，你们这张单能不能直接上交？绝对不行，我们的车皮都已经订好了，就等着收到货发出去呢，不能延迟。楚小姐，你要的生药我们也见底了，现在你别说是药1袋，就算是1根我也拿不出来，不信你自己看看。于老板，你看现在这势头，这张单确实有困难。那就赔钱吧。钱肯定赔，但是不是能少点？那可不行，这合同怎么签的，就按什么数赔。这不是要我们药行破产吗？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这事我还没能做啊。哦，我们可以加价的。楚小姐，我实话跟你说吧，你再加多少钱，我都不能卖给你。为什么呢？夏老板那边，明白了。我问遍了所有上海的以及周边所有的生药商，他们要不就是没货，而那些有货的不是受制于下游，要么货就在很远的地方，甚至无法年前交货。我这的客商态度也挺一致的，要么要我们如期交货，要么赔钱。那看来我们只有赔钱一条路了。那也得要有钱啊！我的房子、你的车，都值点钱。杯水车薪啊！难道真要把文氏大药房的招牌给卖了吗？你说他到底图什么？文氏大药房是今天吗？行，好了。你猜是谁？我听说文氏大药房要破产了。江湖传言，不是真的。我还听说夏元断了你们生药的货源，你们完不成手上的订单，要赔一大笔钱给客商啊。田老板，夏老板也是我们的股东啊，你想这种损人不利己的事有可能吗？两只死鸭子。田老板今天找我们来，还有别的事吗？实话实说吧，你们求而不得的那几味生药啊，我的手上正好是囤了很多。真别吹牛了好吗？那你不信呐？哎，江浙一带我都问过了，没有一家是有货的。那要是我真有呢？那有就有呗，跟我们有什么关系啊？难道你要卖给我们吗？嘿嘿，这可真说不准。哼，就算你要卖，我们也是不会买的。你为什么不买？少啊，你听他的呢，他根本就没货，耍咱们的。哎，退一万步讲，就算是他有货，他能给咱们吗？他巴不得我们被夏元整死。哎，我就卖，我就不买。闭嘴。田老板，你真的愿意把手上的生药卖给我们吗？对，但是价格要市场的5倍。什么？5倍？你怎么不去抢银行啊？我抢银行，警察要抓我的。抢你们警察可不会管。再说了，抢银行我得到的只是钱，抢你们不光能得到钱，我还能给夏元添堵，想想就愉快。文之秋，别说5倍的价钱啊，就算他白送给咱们，咱们都不能要。不是，如果我们现在找不到这原材料，我们2个要破产。我宁可破产。破产，夏元就如愿了。对呀，再怎么说，那个卖国的夏元要比我可恨多了吧？你卑鄙下作也没好到哪去。哎，你阴险狡诈，半斤八两。我今日就不让你得逞。我今天偏要得逞。那行，不跟他说了，一句话，要还是不要吧？要，但这5倍价钱，我们实在是出不起。文之秋，
我和白冰心差点被他毁掉，我们恨不得吃他肉请他皮，你要从他手里买货，哎，这不是侮辱我们吗？我就是要侮辱你们。这么说吧，4倍，我们也输不起啊！我们绝对不会向你低头。我偏要让你们低头，3倍行了吧？田老板，重点是我们现在钱就不够啊！那你说，你多少钱合适？原价我就答应你。我们走。哎，我多看他一眼我都觉得恶心。行，原价我认了。我们绝对不能输给这卑鄙小人。我偏要让你输给卑鄙小人。哎呀，现在签约，要不你先走啊？啊？你什么意思啊？你甘愿被他侮辱吗？楚少啊，我是老板，做生意的事我说了算。哎，我看不起你。为女子与小人难养也。哎，签了。明天发货。小心！炮火所至，不赦违约，哀我节矣。实际关外，血染黄土，身犯何辜啊？遭此简图，这不仅仅是我们的家园，更是我们的尊严，我们的信仰，在敌人的铁蹄下被肆意的践踏。小白，小孙，小白，小孙，小白，小孙，小孙，没事吧？我去春江花园找你，你不在，吓死我了。春江花园被炸了吗？那倒没有，但是员工都跑了。哎呀，我有好多好值钱的东西。小白，都什么时候了？人没事就好了呀。你怎么突然穿成这样了？我去参加19路军了，马上跟着队伍去护送了。我是来跟你告别的。怎么这么突然啊？别走了，留下来。我要去打日本人。哎呀，别走了，你留下嘛！我求你了。我必须要去。哎，去什么去？别去了，我求求你，别走，小孙，我好害怕呀。如果以前你求我的话，我一定会留下来的。但是现在日本人已经打到家门口了，如果我再不挺身而出的话，中国人就亡国亡种了。我知道，但是你别走。我必须要去，放心，我一定会回来的。小白，等着我。不要，别走，小孙。我们离指挥部还多远？前面应该有座桥，过了桥就是了。您好，我们是上海国药工会的代表，要送一批药品和绷带到前面的真路饭庄指挥部。前面的桥炸断了，过不去了。人过得去吗？我们把药背过去。也过不去了。飞机来了！快！
哎，你醒了，王医生，病人醒了。好。能听到我说话吗？医生，我现在是什么情况？啊，你呀，被炸弹震晕过去了，身体受了些轻微伤，脑部有些震荡伤，但问题不大，回家休养几日，应该可以痊愈的。啊，医生，文先生呢？你问的是你那位同伴？他的伤啊，比你严重多了。喝点水。人没事吧？这怎么回事？是账房老周家的人，他们香山路的家刚刚被炸了，没地儿去，只能到咱们这儿。赶快给安排到后院，给孩子拿点吃的。好，谢谢。你刚才说哪儿炸了？香山路啊，跟我来。走，香山路。安宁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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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别闯我先。这是二妞的鞋，是二妞的鞋。二妞没走，她一定在这块儿，她一定在这块儿。二妞，二妞，二妞！哎，你还愣着干嘛？去叫人呢！叫救护车！二妞，二妞，你在吗？你回个声啊！他伤到了头部，一般来说，头部手术以后，越早苏醒越好。如果超过7天没有苏醒的话，那就危险了。我还活着，活着，活着。放心，大哥在，你就不会有事。宋平，你出来吧。我知道你一直在跟着我。原来璇璇埋在这里。宋平，我能不能拜托你一件事？你说。我以后不在这儿的时候，你能不能替我多来看看璇璇，陪她说说话？虽然这儿有山有水，有小草有小花陪着她，可是她死的时候还那么小，我怕她一个人寂寞。我还记得那时候，萱萱除了我，她最喜欢的人就是你。我有的时候还因为她写字偷懒打她手心呢。可你从来都没有打过她，还总是偷偷的给她塞好吃的。是，你怕她牙齿坏，不让她吃糖，她就偷偷来找我。她知道我一定会给她的。她也最喜欢我抱着她，她还总说小婶的怀里最温暖，最舒服了。萱也最爱吃你做的饭。其实我做的没有你做的好吃，但偏偏我们萱萱喜欢。可惜了，萱萱再吃不到你做的饭。可惜了。
宋平，你知道轩轩是怎么死的吗？他是被陈二顺用我亲手给轩做的小护枕头活活捂死的。陈二顺已经死了，但是没有人知道他是怎么死的，也不知道他死有余辜，更是有些人还以为他死得很冤，所以我不甘心，轩轩也不甘心。宋平，宋平，你能不能帮帮我们娘俩？我不知道。轩，你要明天呢，就又要回上海了。我以后再来看你啊，轩。娘就是希望你能答应我一个小小的请求，你能不能多到娘的梦里见见我呀？我想看看好孩子。请问宋平在家吗？什么事儿啊？你好，你还记得我吗？我是以前华顺药铺的掌柜小王，我现在开了自己的药铺，叫怡心药铺，对，就在咱们东街上。我现在铺上有一个杂工的空缺，不知道您愿不愿意来？我1个月给您20大洋的薪水。如果你愿意学点手艺，这薪水还可以涨。学不会也没关系啊，只要我怡心药铺在，您就能一直干下去。我愿意，我愿意。对了，大少奶奶特别叮嘱我让我预支了半个月的薪水给您，这个您先拿好。哪个大少奶奶呀？不是，您看我一直改不了嘴，这大少奶奶就是楚朝华楚小姐。嫂子。行，那咱们明天铺上见，告辞。张婶儿，张婶儿，张婶儿。啊，张叔，宋平，你吃过没有啊？你快吃点。吃过了，吃过了。张婶儿，张叔，有个好事情跟你们说，我找到新工作了，在怡心药铺，就在东街，1个月给20块大洋。从今往后，我有钱交房租了。这是这个月的房租。这个我们不能要。要的要的，这么多年你们都没有收过我房租，我这心里我一直，哎呀，我这脑子我说不出来，但我就是这么个意思。我现在能赚到钱了，这要还不给房租，我这成什么人了？宋平啊，是这样的，这么多年呢，不是我们不收你房租，而是另外有人呢帮你交房租。谁呀？具体是谁呀？我们也不知道。反正上海有一位楚小姐，每半年呢会把你那个房租汇给我们。嫂子，宋平，怎么了这孩子？法官大人，经核查，楚朝忠的口供与血案现场的勘查报告十分吻合，而楚朝忠本人对杀人事实也供认不讳。我方恳请法院对楚朝忠给予严惩，方能整肃社会风气，凸显法律威严。来的火车晚点了，还来得及吗？来得及。被告，你们还有什么话要说？法官大人，我方还有几名重要的证人在路上，恳请您能再给我们一些时间。林律师，你这是在用拖延战术吗？此案已是板上钉钉，你拖延时间是没有用的。法官大人，
此案关乎于3条人命，恳请您再给我们一些时间。给你10分钟，如果证人还不到，我们就进入宣判程序。志秋，还能不能再快一点？左了。时间到，被告，证人到了吗？法官大人，他们应该马上就到了。不等了。下面，我宣布。等一下，法官大人，我方申请传唤我方证人楚韶华出庭作证。传证人楚韶华出庭。楚韶华，血案发生的当晚，你是否在现场？我在。那你是否亲眼看到了这位楚韶忠杀人的过程？法官大人，楚韶忠根本就没有杀过人，陈二顺就是我杀的。韶华，肃静，肃静！楚韶华，你为什么不得不杀了陈二顺？当年，陈二顺串通他娘陈张氏，让陈张氏到药铺来给我送鸡汤，而那鸡汤里面有迷药。当晚，我察觉到了那鸡汤里面有异，但是我却没有想到，他们在我的茶壶里面也放了迷药，所以我喝了带迷药的茶以后，就渐渐的失去了反抗的能力。后来我才知道，陈二顺当天是安排了人破坏了药铺的大门，他闯到我的屋里来，然后他强奸了我。没有真的捂死了我唯一的孩子陈轩。在之后，我就渐渐的恢复了我的意识，因为痛失爱女，我就用药铺的裁纸刀杀死了陈二顺。没过多久，陈张氏来了，再之后，土匪也来了，再之后的事情，你们大家也就都知道了。陈二顺如此丧尽天良，他为什么要这么做？自从当年我的丈夫陈大顺去世，还有我的公公走了以后，整个陈家都是靠我一个人在支撑的。在案发当前，我遇到了跟我情投意合的人，我打算带着我的女儿陈轩嫁给他，然后跟随着他一起去法兰西。而这件事情被陈张氏知道了，他不甘心吧，不甘心失去我这个摇钱树，他也不愿意失去自己的孙女陈轩。而陈二顺，在我丈夫在世的时候，他就对我图谋不轨，多次对我动手动脚。所以，那个时候他们两个人就密谋，用收继婚的这个主意，来留住我。楚韶华，以上你陈述的全部事实，可有证人证据？我说的都是事实，并且我也有证人。他叫宋平，她是陈二顺当年的妻子。宋平亲眼目睹了陈二顺和陈张氏商量、定计以及实施下药的全部过程。今天他也在法庭上，并且他愿意为我出庭作证。法官大人，传证人宋平出庭作证。
轩，梁跟你下边再见啊！我觉得上火了，一路走好了。让我，我们继续。我得再见你们两个。这次如果不是你们俩，这案子不会这么快就了结了。真的要谢谢大哥，要不是大哥不顾一切挺身而出，替我们争取这个转换的时间。咱们一起敬大哥。来，韶华呢？我就知道你在这儿。怎么了？过去的一切，终于可以彻底放下了，你不高兴？是啊，仇报了，案子也结了，但就是挺遗憾的，一切失去的，既然回不来了，咱们就不想，珍惜当下。当下，我们当下还有什么呀？当下有钱了，有你的事业，我的餐馆，还有爱你的人。你爱我，你就没有发现有一个人他在默默的爱着你？他。小白，小白来啦！好好想想，穆子如之前不顾金先生的政治前途，接下买凶杀人的生意，就已经让金先生十分不满了。而这次又因为鸦片案得罪了财政部，他从中私吞了100多万。就算是金先生再大度，他也不可能再把他留下来了。更何况金先生本来也不是什么大度的人。现在南京政府的各部门都在想着捞钱，都在走私鸦片，互相攻坚。与其说穆子如是死在金先生手下，不如说他是死于这场内斗。这穆子如的手下也是功不可没呀。其实也要谢谢夏老板，是你先查出宋子文是幕后的主使，还提供了我们人手，我们才能执行这样的计划。哎呀，咱们都功不可没。来。找个合适的时间地点，把这批货销毁吧。销毁？为什么要销毁啊？运去东北不好吗？运去东北做什么？卖呀。卖？当药材卖吗？当什么卖不重要。该不会是卖给鸦片贩子吧？嘿嘿，卖给谁也不重要吧？夏老板，你可不能那么做啊！为什么不能？18担，这可都是钱呐！就为了这点钱，就害国害民？这就像你说的，这点钱，这可不是一点钱，这是100多万，而且这批货本来就是国民政府采购的，它就是国民政府要大大方方卖给国民的啊！国民政府都能卖，我为什么不能卖？难道我还要跟钱过不去吗？啊，是吧，少华？好了，不说这个了，来吃菜。志秋，这儿。这有些钱是不能挣的。
我倒是觉得，一个优秀的商人必须什么钱都挣。小白，如果你真把我当兄弟，这次听我的。志秋，什么事儿我都能听你的，但是钱这事儿，你还必须听我的。这计划是我们想出来的，也是我去执行的。这批货交给我们处理吧。志秋，刚才你也说了，这个计划没有我是实施不了的，所以我也有一份吧。行，那这样吧，你的那份我折成钱还给你。那这样，你那份我卖了货多分你一成。夏老板，你这么说我们就很难当兄弟了。志秋，你要这么说，那抱歉了，货已经装船了。我先走了。志秋，这是怎么了？以前不这样啊？啊？少华，哎，怪我啊，没跟你们商量一下。这次算我的失误，下不为例，好吗？大哥，我们做药铺生意的，是治病救人，而这鸦片，伤人害人之物，并且如果用鸦片来牟利的话，是有违我们的本心的。是，你说的有道理。开药铺要治病救人，但开药铺还有一个目的，就是挣钱呐。你不挣钱，也是违背初心的，对不对？而且退一万步讲，这些吸食鸦片的人，都是无药可救、死不足惜的。如果夏叔还在的话，你觉得他会怎么劝你？好了，少华，不说这些，不说这些。那个，什么时候来菊景堂报道啊？我考虑好了，夏老板，我还是会留在文氏大药房。为什么？因为我觉得我和文哲秋在一起更合拍吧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也有点急事儿，要赶紧先去忙，就先走一步了。少华，这事儿不能就这么算了。我也这么觉得。你的好，谢谢。周燕，哎，来签这就可以了。哦。哎，这个可不能看。你的，来后面呢，签这。哎，哎，回来了。哟，怎么了？这是这么多肉？今天不是发薪水了吗？哎，你领了多少20个大洋。你领了20，我领了32，咱们俩加起来都超过50了，那还不得吃点好的庆祝一下？什么好庆祝的呀？我跟你说啊，少忠，我可是看见了，高经理、小潘，对了，还有那个童老头，他们都50、60的领。哎呀，你看看这多好啊！咱们不跟人家比啊。为什么不比？论亲疏，论资历，咱比谁差了？凭什么少拿这么多呀？哎，你要这么想啊，跟北平比起来，咱们现在过的日子那是神仙日子，不是吗？那明明还可以过得更好的。好，好，好，以后会更好的啊。哎，小宝呢？这都几点了？怎么还不回来啊？是不是又被学校给留下了？没事，很快就回来了。
哎，你找什么呢？高了，老子要杀人！楚少宝，你胡说什么呢你？你杀谁？刘远航、张丽萍。那不是你校长和老师吗？对呀，他们敢开除我，老子要杀他们！你说什么呀？啊？他凭什么开除你？哎，小马，都给我放下！你就别再给我惹事儿了。小祖宗，你是不是在学校跟人打架了？啊？呸！你敢吐我唾沫，反了你了啊！娘，在学校他们都欺负我。楚经理，文老板说陈辉马上要出去留学了，所有费用从公账上出。不用了。陈辉的留学费用，我已经都给他准备好了。来，另外还有件事儿，不能耽误，您看一眼。好。我来处理吧。还有吗？没有了。找我有事啊？妹，一个让我请你去家里吃顿饭。你看我们不是到上海来了吗？能够留下来，全凭你的帮衬。一直说想要谢谢你，但是这不是店里的事儿多，没倒出时间来吗？今天你哥空了，说让我来请你。哎呀，妹，你就别推辞了，好吧？哦，行，好啊，那要不就今天晚上？好。哎呀，太好了，那我回去准备了啊，晚上见。都好吗？就那样。不过生意还是很让人欣慰的。春江花月因为韶华出了几个主意，有起色了。听说你们恢复从前了，挺好的。你呢？我怎么了？还是单身吗？二妞，我们不适合啊。你想什么呢，文之秋？我二妞再缺，我也不能找朋友的男人啊。我是想问你，要不要继续把韶华追回来？算了吧。为什么算了？你不爱他了？夏初已经不在了。就是因为他不在了。嘿，文之秋，你跟我认识的那些男人还真不一样。怎么不一样？你太绅士了。你说以前有人在你前面挡着，你往后退，现在没人了，你怎么还退啊？我就跟你直说吧，韶华现在状态不好，我很担心她。他怎么了？你看，你还是很在意她的。她现在看起来很正常，但是跟以前完全不一样，眼里没光了，也完全没有以前那个劲儿了。所以，如果你真的在意她的话，咱们就一起努努力，把以前的韶华找回来。小宝，一会儿姑姑来了，你跟姑姑要说什么话，记住了吗？姑姑，我每次看见你都觉得你比我娘还亲。还有呢，姑姑，我给你当儿子好不好？将来我一定孝顺你。记住了啊，就这么说。我觉得你啊，就别白费心思了。韶华要想要个儿子的话，人家自己不会生一个吗？他那孤寡的命，生得出儿子吗？说什么话呢？小宝，不许偷吃！你给我放下！你听没听见？嘿，你给我站住！哎呀，没长眼啊！哎，你怎么跟姑姑说话的？怎么跟姑姑说话的？韶华，怎么跟姑姑说话的？来，你给我坐下。行了，别闹了，韶华都来了。哎，韶华，妹，你快坐啊！来，坐。我坐下。这么大一块掉地上。好久不见，小宝又长个了。嗨，长个不长心。
妹呀，这个房子太小啊，有点太挤了。小宝，你不说想姑姑的吗？姑姑来了。姑姑，我每次看到你，总觉得你比我娘还亲。是吗？是啊，成天就念着想姑姑，想姑姑，姑姑肯定也想她，是吧，小宝？姑姑，我当你儿子好不好？将来我一定孝顺你。看这孩子还想给姑姑当儿子，不要娘啦？小宝，你如果想当我的儿子的话，那以后你门门功课都给考100分，而且还给品学兼优，你做得到吗？啊？那还是算了吧。小宝，你没听见吗？门门功课100分，我还活不活呀？嘿，你怎么说话的呢？怎么就不能100分？哎，好了，好了。少华好不容易来家里吃顿饭，别说那些有的没的。这小兔崽子！少华，来吃菜吃菜。大哥，你多吃点吧啊！我看你最近都瘦了。是吗？哎呀，是啊，妹，你看你哥都瘦了。他在店里啊，干活是最多最累的，拿的薪水是最低的。哎，不低不低。薪水和工作量还有业绩是挂钩的。大哥干多少拿多少，应该还好吧？还好，哎呀，妹，这是你亲哥哥，你就给照顾着点呗。在生活上呢，我是可以照顾大哥的，但是在工作上，如果坏了药铺的规矩的话，那是要出大问题的。哎，啊，对啊，你刚才说到生活了，妹啊，我跟你说，小宝让学校给开除了。为什么？你说男孩子嘛，好一点，打个架，那肯定是难免磕着碰着了，好嘛，这校长不依不饶的，不让小宝给念了。少华，能不能你跟学校那边说一说，再给小宝一次机会？这个，哎呀，妹，咱不求他了，咱们转学。我觉得那个圣方济挺好的，咱们上那儿念。圣方济的学费，你知道1年要多少钱吗？那再贵也贵不过出国留学吧。其实不管是圣方济还是出国留学，只要是小宝的成绩够的话，我都是支持的。不过我看他现在这个样子，也是不想继续读书了吧？我现在头疼的就是这件事情，他就是不爱读书，感觉不是读书的料。那如果这样的话，还不如去学门手艺算了，也是个出路啊。那钱怎么办呢？什么钱？小宝读圣方济的钱呀，还有出国留学的钱呀，那不得都给小宝啊？不是，不读了还给什么钱啊？那不读书了，咱们拿这笔钱给小宝置办点产业不好吗？